好，我们接着讲一下用 Express 怎么去实现一个 GET 和 POST 请求。首先，我们肯定要找到这个路由的文件，我们要新建路由嘛。我们新建路由，我们就不和之前的这个 index.js 和 users.js 掺和在一块了，它自带的这两个文件我们就先不管它，我们要自己新建一个。新建路由呢，我们就用什么？用我们之前做案例的那个 blog.js，blog.js，还有再加一个叫 user.js。大家注意啊，这个 user.js 和这个 users 大家不要混了哈。这个 users 是它自己自带的哈，这个 user.js 是我们新加的，所以说这两个不要混了。然后加上路由之后呢，我们其实就可以参考这个 index.js 里面，我们直接把这个给它拷贝过来，然后我们自己去改一下就行了。大家看，引用 express， 然后创建 user 实例，然后这个我们可以先不管它，先删掉这个注释。然后这里面 get 我们先写完哈。list， 然后后面 function request response next， 然后我们怎么写呢？我们通过 response 点 json， 比如说 error number 等于零，然后 data 等于一个数组，数组里面我们随便写一个哈，一二三。好，这样其实就完事了。我们先保存一下，保存一下之后我们再怎么办呢？我们先一块写完哈，写完之后再看啊。我们在这个前面的这个 app.js 里面，我们去引用一下。当然，它这个定义是用 var 来定义的。我们在以后写的时候就用这个 const， 就用 ES6 的语法吧 ，blog router 去引用，对吧？这个应该没问题啊。引用 roots blog， 对吧？然后这里面我们把路由引用过来了。然后我们再参考什么呢？我们再参考这里面，就是它注册路由在这里面，我们在下面直接写就行了。app.use， 然后我们怎么写呢？我们写 api。blog， 然后 blog router， 我给大家看，这是我们新加的一行路由路测，是吧？它的根路由是什么？它的副路由是 API blog， 然后再往下到这个路由的这个文件，然后这个文件呢，我们先保存一下。这个文件它怎么写的呢？它是 router 点 get， 然后后面写了一个 list。大家看这两个一拼接 API blog， 然后后面再拼一个什么？再拼一个 list。然后里面是不是这两个一拼接之后就形成了什么？形成了我们在之前的那个 blog 一这个文件夹前面这里面的这个，对吧？好，我们先关掉这个哈，因为代码开太多之后影响比较大。所以说这种情况下，我们只要去访问 API blog， 然后 list 就可以了。大家看出来的数据是不是就这个 123， 对吧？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访问 API blog list 这个是一个拼接的路由。拼接的路由是前面有一个副路由，有 API blog， 后面有一个 list 组合起来的。这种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说，比如说我们接下来再定一个 list， 我们还有个 detail 是吧？ detail 里面 request.json error number 等于零， data 等于什么？ data 比如说我们等于一个 OK 吧，我就先这么写吧。这样。好，我们就先这么写啊。保存。保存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应该访问什么？访问这个 API blog detail 就可以了，对吧？大家看，返回的就是这个 data 等于 OK， 对吧 ？error number 等于零。好，它有什么好处呢？大家看这个地方，我们在写路由的时候，只需要关注这个最底层的这个 list 和 detail 就可以了，对吧？顶层的这个副路由或者说叫根路由，我们不用去关心，在这儿直接统一注册就好了。这样的话就做了一个分离，就类似于什么？就类似于我们这个细节的业务和这个上层的这个附路径的一个分离。比如说我们按照之前的方式来写的话，按照之前的方式来写，这种方式来写，大家看你的这个 API blog 这儿有，对吧？这儿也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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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就是说你重复的写到很多地方，这样会带来一个很不确定的好处。比如说我再去修改，比如说我们这个 blog 不叫 blog 了，我们叫 blog 2了。你修改 blog 2的时候，这个时候你需要修改的是什么？是几处？应该是四五处，对吧？因为你下面也要修改，下面还要修改，对吧？我们先关掉它。但是如果用我们这种新的方式的话，我们要修改 blog 2，我们只需要在这一个地方修改就完了，对吧？只需要在这个一个地方修改，然后这个路由里面就不用去改它，对吧？不用去改它。所以说这就是一个好处，就是什么能让我们的代码拆分的更加明确，就是模块分离的更加明确，然后让我们在修改的时候呢，能修改的尽量少的代码，改动尽量少的文件。那这个设计呢就是比较好的设计，所以说大家要体会到这一点啊。另外我们说一下这里面的这个 response.json
response.json 就是我们可以直接去返回一个 JSON 格式的文件，它就类似于什么？它就类似于我们之前写的 app.js 里面最下面应该是我们要 response.end， 然后后面还要把这个 JSON 变成字符串去返回，对吧？这个是很烦人。为什么我们不能把 JSON 直接返回呢？因为 response 它是不支持这种方式的，对吧？就是正规的这个 HTTP 协议，它是不支持这种方式，必须返回一个字符串。所以说我们通过字符串来返回。但是啊，有了 Express 之后，你虽然说 Node.js 底层不支持，但是我的 Express 是框架来支持，对吧？它已经帮你封装好这一层了，所以说你只需要把这个 JSON 格式交给它，它就能自动的去解析成字符串方式给你返回。而且它解析完字符串方式之后，它还能给你加一个东西，就是我们刚才忘了讲，就是应该是我们这个地方，就是它还能设置这个返回的头是一个 JSON 的格式。因为什么？因为你这个地方写的是点 JSON 嘛，对吧？就是很明确的告诉 Express 说我要返回一个 JSON， 然后 Express 就把这个 JSON 变成了一个字符串形式，另外给你加了一个 content type 的一个头，然后给你返回了。这样的话多方便，对吧？OK， 那我们这儿保存一下。好，再解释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这个每定一个路由都有一个函数来承载，对吧？这个函数的参数大家看 request response 大家比较好理解，对吧？因为我们在之前这个定义路由的时候，我们看一下之前定义路由的时候，这个函数也是有一个 response 和 request， 这个比较好理解。但是这儿有一个 next 是什么东西呢？这个我们在接下来讲中间件的时候，我们会说这件事情。大家这个先留个疑问，先打个问号哈，然后我们接下来应该在下一小节就会去讲。好，不管怎么样啊，来了一个路由之后，它都是通过一个处理，最后返回了一个结果，对吧？这是 get 请求啊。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 post 请求，我们先把之前的代码先关掉，这样的话会简洁一些。post 请求呢，我们就打开这个我们刚创建的这个 user.js， 然后我们把这个 copy 过去，简单的改一下。copy 过去之后呢，第一行、第二行不用改，最后一行也不用改。我们需要改的是什么？比如说，先把第二个路由删掉哈。我们要 router 点 post， 然后 login， 登录是 post 的，对吧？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去获取数据呢？我们说过啊，有了前面的这个 app.js 里面这个 express.json 的处理之后，我们直接可以从什么？可以从 request.body 里面拿取 post 的数据。所以说，我们直接可以从 request.body 里面去获取这个 username 和 password。这个是不是很方便，对吧？这个很方便了哈。因为我们只需要引用这么一个东西就可以去解析这个 post 的数据，所以说比我们自己写方便多了。然后我们返回的是什么？比如返回是 error number 等于 0， 然后返回 data 里面返回一个，那就把 username 和 password 给它返回了，就证明我们数据已经接收到了，对吧？好，保存一下。保存一下这个路由建完之后，我们要引用过来，对吧？引用过来在这个 app.js 里面，我们引用过来 user router。大家注意啊，这叫 user router 啊，上面还有个 users router， 这个不要混了哈，这个是它原生自带的哈 ，require roots user。 好，这个引用完之后，我们还要在这注册哈，注册的方式呢和上面是一样的 ，app 点 use API user， 然后 user router， 大家看它的根路由是 API user。然后再注册的是 user router 啊，我先保存一下。user router 是在这儿定义的，对吧？然后下面的子路由呢是一个什么？是一个 login， 对吧？然后后面呢通过 request body 获取了数据，然后直接去返回。好，我们可以试一下。我们打开 Postman， 然后现在是一个三圈端口，对吧？三圈端口，然后 API user login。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写数据的时候，我们就写把它选成一个 JSON 格式的。JSON 格式的，我们写一个 username 等于张三，然后 password 等于123吧。好，我们发送一下。OK， 大家看返回的是什么？username 等于零，然后 data 里面 username 等于张三，password 等于123，对吧？说明第一个，我们在这个地方解析的时候解析成功了，啊，解析成功之后呢，我们在这儿还可以获取到这个 POST 的信息，对吧？接下来我们可以再验证一下，如果通过这种方式来解析的话，就是通过这个 URL encoded 的方式来解析的话，这样的话我们该怎么做呢？
我们在这里面选择 body 里面呢，我们可以设置一个这个，就是 x3w form URL encoded。大家看，设置了这个之后，这个 headers 里面它就会有个 content type， 它再也不是这个 JC 类型了，对吧？它是这种类型，大家看是这种类型。如果看不清楚呢，我建议你自己亲自下一个 postman 来去试一下，因为这块你如果没试过的话，一定要亲自试一下。然后 body 里面呢，我们可以添加好多个 key value， 大家看见没？然后 key 里面呢，我们就可以写一个 user name， value 是什么呢？ user name 是张三嘛，对吧？然后接着写一个 key 叫 password， value 等于123。那我们这次写个不同的吧，李四，密码是456吧，这样的话能看出区别来哈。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点发送。OK， 大家看，返回的是什么？返回的是 username 等于李四 ，password 等于456，对吧？说明什么呢？因为我们现在已经不是一个 JSON 格式的，已经不是 JSON 格式的，所以说它是经过这种方式来解析的。但是解析完之后呢，还是会把它放在这个 request body 这什么的。所以说我们能通过统一的方式去获取 post 传过来的数据，然后获取完数据之后，你再自己做什么处理，那就是以后你自己的事情了，对吧？OK， 这样的话我们通过创建了两个文件，一个叫 blog.js， 一个叫 user.js， 来演示了这个怎么去 get 这个路由和 post 路由的这个事情。然后我们又引用了路由，然后在这儿又注册了，对吧？注册了路由之后，我们就可以通过这种副路由啊，或者说跟路由加上子路由的方式去拼接好，然后去访问，以及我们这儿演示了怎么通过这个 request body 来获取各种情况下的这个 post 上传的数据，对吧？ OK， 那这集呢我们就先讲到这儿，下一集呢我们就可以正式的去讲一下这个中间件的机制，来解惑一下什么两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是，我们这儿为什么要有这个 app.use， 这个是个什么玩意儿，对吧？这个怎么用？第二个呢，就是这个 next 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好，这个我们下一集来讲。